的名字叫鹅，欢迎来到我的天使频道。我今天要教大家看见什么玩具？这个，还有这个，还有这个，哒哒是这个，就是这个玩具啦。它是我背包啦。卡拉 OK 小兔子音乐背包，那我们来开箱吧。然后呢，我们已经打开了，那我们来打开拿出来吧。还有这个小兔子的小背包，来等我一下。这个是什么呢？就是那个，因为这里是不是可以挂？对，因为呢，我们就要挂的那个绳子。好，那我们把它挂起来吧。我等下再挂，我先用麦克风那些的。好，啊，你要给大家看有什么洞洞。有这两种洞洞。好，你看。哦，这个是麦克风的洞，这个呢是 MP3 的洞。MP3 的洞这边有 MP3 的线，可以请爸爸妈妈。先用麦克风的，我先来介绍第一个按钮是什么呢？第一个按钮是音效，有25种的音效。第二个呀是尝试，有5种尝试。前方不晃悠，或爸爸 baby， come with me， 快点进，来是 come， 去是 go， come， 文明礼貌，画爱心的。中间爱心的按钮是儿歌，共有13首儿歌。下一个是唐诗，总共有10首唐诗。汗滴禾下土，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粒粒皆辛苦。春晓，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静夜思，李白作诗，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下霜。举头望明月，低头思故乡。哦，这是乐曲的按钮，总共有8首乐曲。
接下来你要不要让大家看看，这个小背包也可以放自己的零用钱跟小玩具在里面哦。来打开。那里不是有一个凹洞？你看，对不对？对。打开。压那里，然后打开。哇，这里面面都是放几个这个小项链哦。那我们来这个。我今天要玩什么好呢？我要跟我妹妹一起出去了。我要赶快把我的东西收好哎。那我们去找东西收。我带好，等我一下。小车子。我记得还有东西要看。我的卡片，因为没有卡片，我要怎么出去旅行玩啊？因为我要搭捷运。我现在刚秒了。对了，我的背包里面找到我很多东西，但是我要赶快去找我妹妹了。我们可以看一下你里面放了什么吗？我的项链，哇，有 DM20的艾丽儿托米卡小车。我的悠游卡，我要跟妹妹一起走大门，因为她没有悠游。已经好了，因为我们下次还会见面，所以呢，我要赶快最后唱一首歌给你们要听，要不然呢，我就不知道要玩什么好呢。那我们来唱吧。我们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喵喵喵喵，在你们身上那个家，还要喵喵喵喵喵，我的心脏蹦蹦跳，你的笑你真坏笑，你不是爱我，我怎么喵喵？那下次我们再见面是吧？那我们下次再见。我就你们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请在下面请订阅和分享，而且呢，要按在下面要打开你们的铃铛，而且呢，你们可以去我们下面的网址购买小妖姐姐在卖场就可以上很多那些的玩具的话，记得要留言，如果不要的话，也可以不要留言哦。那我们下次见面喽，拜拜。